杏仁哥，是今天哈，这才是我们说最真实的民调。对啊，对啊，抹黑啊都抵不过这些真实的民众哈。对啊，你给他留下看。事实上啊，媒体哈，政治已经用一寡哈媒体来咧操作啊，拢扭曲这事实啦。所以今仔日哈，要抹黑韩国的，抹黑这韩粉，把因哦归类成哦，这个韩粉哦，就是众人讨厌。韩粉走过寸草不生，这种话恁讲会出来？阮这其实拢做理性的，谁来因偏偏啊要甲这个人，人一直甲这个韩粉人，人家即马规矩韩粉等你甲，阮今仔日庶民要起义啊！所以讲，阮即马共同口号，我们就是庶民啊！庶民要选总统，总统要选庶民，啊、庶民起义了啊！所以讲哦，今仔日阮所表达的，就是阮这，或者听到这内门，这所谓百姓的心声，到阮这中间选民的心声啦。今仔日看到执政党，甲所有的政治，这个啥，国营事业，拢安插伫因家己的人啦。你包括迄个桥自由落地一个落来，证明讲哦，民进党你敢来还要建设，但是你袂要维护啦。六条人命呢，六条人命。迄个真哦，草菅人命。包括哦，咱这遐的消防人员啦，可怜啦，刚才看到这哦，这是违章建筑啦，哦，啊，今仔出代志啊，苏金昌，你要把这违章建筑全部3500平，拢变成安那合法了，要合法了，啊，你有法度保证这安全吗？所以讲，民进党，你唔能够骗阮遮的选票啊！哦，阮今仔日唔是徛伫韩粉，阮就是徛伫中间选民。阮哦看袂落，也要变啊啦，就是要变啊！卖阁搞阮点名做记号，讲阮是韩粉。今仔日上了做了好，阮就支持细汉。哦，并唔是讲完全哦支持国民党某咪人，还是讲哦支持韩国瑜。今仔日韩国嘅人真正无咧做，阮今仔日袂听伊啦，绝对袂听伊啦。包括听到咱石头里头，伊所讲。啊！因一来问啊，人韩国的伊个有咧做啊，无讲人伊就来家己来啊做。家己来做诶，所以人的心声啊，人就讲啊，这個、有咧做，你硬要讲抹黑，啊，你讲真正，这种话你搁讲会出来，莫怪人咧反弹，才徛出来，大家拢反弹的啦。我相信哦、喔，较等诶，同款有足侪人，足侪人，即个高雄镇哦，即个里长啦，搁有即个百姓，一定拢会徛出来。庶民起义就在今天，就在内门呐、啊！所以讲哦，民进党卖哥用一种保守啊，莫我们这韩粉呐、啊！哦，今仔日我拢是庶民，我支持的，就是讲哦，啊，这大家做了好，做了歹，我拢有咧看民进党事实。今嘛外交一直登高，搁登落就是孤立啊，就是统一你啊啦，无人要插咱啊啦。一礼拜啊，东两国，那拄仔咧讲讲，阮大哥嘛咧讲，啊，真正看了海头，咱过去些饲大汉的，咱台湾，吼、哦，家己只栽培也要农耕呐、啊，吼、哦，因的经济有法度让家己人讨食，即马大汉了，哎、欸，煞无法度去甲咱继续做朋友，为什么？你这种党的问题嘛，你两岸嘛无好啊，你两岸家己都搞不好啊。即马是大家要爱的是巴肚经济，大家当共同和平，共同来打拼这个经济，卖阁定定甲独立藏伫个嘴啦。民主即马就是人民做主，民主党唔是恁咧做主啊。恁过去迄种民主吼已经死啊，即马互阮看到所谓民主，家己人拢安插伫个国营事业，一年了咧几啊百万。啊！阮这庶民呢，对阮哦，真正做无公平。今仔日要安怎上？爱照顾阮的百姓，阮的巴肚。今仔的反弹，拢是民进党。你今仔日会晓建设，煞袂晓维护，明明就伫海边啊！这有盐啊，这缆绳断去啊！你为啥？无检查呢？无检查，你可袂晓维护嘛？啊！你这维护的资金走去对？哦，起一个桥50年，建连二十米，你就倒落啊！啊，根本就是草菅人命啊，是不是？莫怪今仔日，遮所有徛出来拢反弹，较大嘞，因啊，愈侪人会徛出来。哎呀，今仔日吼，你看吼，在我们现在下午的时候，已经足侪人诶吼。等一下，石头里长还说吼，有9个里长会带很多人来啦哈。好，刚刚呢，这个杏仁哥特别讲到说，国营事业被安插，你知道吗？现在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哈。韩国瑜昨天说啊，民进党执政哦，好多人随随便便都可以丢个300万。我今天坐高铁来，我还想说哪边有没有300万可以捡？那有哦，我马上来捡咧。哦，这我拢有咧看啦。啊，你个第二，小第二。
叫你来扣，你买咩来扣？我买咩来扣啊？来，你贵姓？我姓张。张啊，你为对来？台南。台南哦、喔，啊，你嘛是想要来高铁少300万？哎呀，对对对。来，你好，吃好康诶。哦。啊。所以讲哦，天咧骗三万斤啊。人咧做，天咧看；恁咧做，阮咧看。唔是讲哦，用骗的就永远会当骗阮家的选票啊！今仔日阮的起义，唔是无原因的啦，真正是看袂落啊！尤其安尼，一个有认真咧做的哦，诶，韩国的硬要讲伊无咧做，硬要用媒体来扭曲，硬要来抹黑阮家韩粉韩家军，无理性。嗯，所以讲哦，恁的操作，阮已经看破卡手啊！恁若要讲阮韩粉即马歹势，阮拢是庶民。哦，今仔日阮。这样的声音就是庶民选总统，总统选庶民。我们对民进党已经反弹了，很多里长都是民进党籍的，都没变啊。所以今天你就是哦内门的起义啊，哎，我一定会哦拼过2020年一月10日啦，和韩国瑜顺利来当选，这真正有在做，真正有在做，请大家目睭闭好金，唔能够用民进党骗你呀，唔能选举一搞开始抹黑哦，开始哦来扭曲，这种真正。我唔是戆人诶，啊拜托诶，恁若支持遐民主啊，迄种哦假的民主哦，无要紧，阮咪怎甲大暗鬼甲恁遐坐，恁赶快就安讲讲，你若相信，你继续投伊无要紧，我们省这些力气啦，但是我们。要的是真相，是，哎，今天呢，我可以看到好多了，不是所谓的韩粉之外，是什么庶民代表啦哈，来来，贴子哥，你嘛是庶民嘛？哎，是，系啊，我这哦拢爱伫基层，小讲爱过生活，小讲爱工课，较会当过巴肚的，我这大家拢是庶民，因为哦。对民进党之前到即摆啊，对南到北吼，啊对山区到海边啊，对基层到中央，倒位无出代志的，坐捷车还当捡到钱啊，吼啊迄个分走私还当讲做桥尾啊，即摆江南等伊怪司机啊，吼啊唔知影佫要怪啥货，伊较早家己讲的吼，若是政府听袂到，咱就讲较大声的，啊阮即摆话较少声，恁讲吼，若佫听袂到，咱就转倒啊，咱即摆已经变倒啊。因小港拢当作无听的，麻木不仁，没有人性啊！因讲民主吼，事实上因的民主就是教因的艺术，才是民主啊！咱若要讲因讲的这民主，不如讲因讲的是骗子嘛，对不对？全世界、全台、全世界，到这个政府安尼欺压人民，欺压这个型，人民太无钱，难道因拢无罪过吗？结果现因的执政失败，拢搁怪到这个人民。反正说只要唔对，一切拢是别人的唔对，行因拢无关系。大官吼来包庇小官，啊一层一层一直包落来，啊包到尾也是先包起来，是咱人民包起来啊，是安那即摆即个庶民要站出来，吼，事实上我嘛是庶民，茫我只是愿意站出来，会当出声讲话安尼尔，啊无我嘛是庶民啊，对不对？即个庶民就是因为政府恁的麻木不仁，你们藐视民意，所以这些人民站出来，今天就是要让你们知道说这些人民有多么的愤怒，明年这些人民就用选票让你们下架来证明他们的实力。嗯，是啊，韩国瑜已经射出3支箭。昨天哦，如果说过去3年过得不好，再投给他嘛哈。来来，谁过去3年过得不好？来，我阿豪哥，好，我已经谢谢你，从哪里来的？好，哎，大家好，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嘛是嘉港的在地高雄市民，我有住12年啊，我卢太太，卢太太哈，嘿嘿。我甲恁讲一句真心话啦，民进党嘛真正出你支嘴，班差差好啊，然后伊一个人骗12年啦，骗阿伯头，伊就扑你台北，讲要做秘书长哦。我看伊的野心唔是安尼啦，伊想要推选总统，怎会打高雄的输伊啦？嗯，你敢听有？输紧走啊，无用个啦。我甲你讲，即马韩国瑜甲高雄变大对无？韩国瑜市长真正哦，一日做3日，卖讲做3日，我做30日得用，做甲安尼吵甲3比8，啊，人因一台北食甲，搁很无。哥拢互伊安尼一直针对，安尼抹乌抹红，三回无所不至。等过了啊，他无经费，着搁互糟蹋。哎，咱纳税钱敢会当欠？你甲欠头几个月啊？着甲你用廉政署啥物？还有那个高铁难延啊，就不要韩国瑜方案呐、啊，吼、哦。该讲啊，拢懂啦。啊，市长啦，甲一高雄做甲遐好呢，我吴太太甲恁保证啦，伊若去恁做总统，全台湾省都拢做甲足好个啦，我无骗你。
受啦。讲真的啦，老太太，你这激动是为什么？是刚刚讲韩国这句委屈的，对不对？伊这委屈无大劲，一个遐好遐贤做行会的人，都要受尽这个情调的政府安尼的折磨，中央的折磨。我感觉咱人民的手中的一票，一定要甲投给伊，免你下架蔡英文政府。韩国瑜有讲吼，下面米格都是因果啦哈。你哦，今天你做出的决定，等于是决定我们未来总统嘛。所以你未来总统希望是韩国瑜没有？当然啦、啊，当然啦、啊，我是为着咱全台湾的老百姓，咱拢嘛是兄弟姐妹，对不、嗯？看出的较大，就是咱的兄哥，较小的咱的小弟，拢是咱的同胞。既然市长在高雄做甲遐尼啊好，一定爱甲送入去总统府，一定爱予伊为台湾的老百姓来创造幸福啦！吼，若阁继续予民进党做咧，咱台湾稳死无去的。啊，你若看你以前的市长吼陈菊吼，伊安插够侪人，够侪人伫过。哦，那迄个一礼拜到我讲三个五日讲袂了，官商勾结啦，无我今仔遐个这个我们还是要有证据啊！吼，我今仔若加听讲。我唔介意来搞我操鸡咪做啦！我们在指控还是要有一些证据，但是你会觉得说安插到这些国营事业，会觉得说哦吃香喝辣呢？哦，他们吃的太难看了，黑当当在，因用嘴讲，我请咱全国的老百姓，就是用目睭看，目睭甲看。阿姨，你还是受害者，有啥咪？我身历其中一位。受害者受得很深很深很深呐、啊！哦，改天有空我再讲。他今天就有空了。让我沉淀一下，我理个头绪，等一下简要的讲。阿六，官商勾结，因为下面刚刚陈局做了不好啊。哎呦，你看讲迄个六小福，大家拢讲伊六小福，我都找无机会同他讲话，迄叫做六小祸啦。哦，为什么讲六小祸？祸害的祸啦。因为下面那尴尬啦。叫做六小虎，啊，到伊个单叉叉，拢听成人讲的成低压倒成价不好，哦、啊，伊成伊遐朱德兵就即马大尾啊，问情唔问得到，他讲迄五四三，老百姓选迄出来真正有够衰。啊，迄开会的时阵哦，拢直直要改骂呢，啊，结果、哦、真正的时候呢，这个康玉成一个出口去胜啊呢。我是在这里透过这个媒体啦，希望韩市长不用理那一些政客啦。哦，遐议员唔免了咱韩作秀吗？嘿，唔免了咱市长的宝贵的时间，当摆咧应付遐的俗辣啦。哦，我们骂别人的，我们还是要爱与包容呐、啊。没有啦，这个俗辣没有不好听的、啊，我还要更不好听的嘞。谢谢啦，来我们的卢妈妈啦哈，好，谢谢。哎，有没有什么庶民想要跟我们发声的？来，大哥来。来，我马边放。大哥，你从哪里来的？我为乌日来。好，乌日呀。啊、你贵姓？我这名叫黄富源，黄大哥，哦、今年65岁。哦，啊，你今日有啥咪要来啊？啊，咱内蒙要起义吧？内蒙要起义，我要来啊！嗯，啊，人讲你知无？国民两党做代志，拢啊百姓痛。哦，有你无？你也刚刚讲吼，韩国瑜才刚带更好的生活的对啊啦哈，带领大家。我再讲来听，咱拢是这个土地人，互相爱来照顾，袂使分你我。哦，互你做官是要顾百姓。嗯，外国跟贪污。哦，我的平时拢照顾家己人安尼啊。哦，我看个垃圾鬼。韩国瑜今仔起来提加几啊行动。哦，安尼咁对，就你来阮兜，你拢无事，我叫你去，你敢知影咯？上过垃圾，啊，搁再来，我得讲一句话，韩国的做总统的时阵，爱说伊，说你啥？伊个部署遐啦，贪污嘛是死。哦，对啦，伊家己有讲吼，那是贪污，伊就落台嘛吼。伊个部署啦，贪污咧。哦，嘛是同款啊吼。唔通忍心笑情，贪污拢开除。对，拢爱过百姓。对，好，这个大哥讲的是说，一定要清廉的政府啦。你动我动。好，大哥好，谢谢。加滚加动啊，做动动，无力啦。好，大哥谢谢。来，你从哪里来的？姓什么？高雄桥头啊，桥头啊，你贵姓？陈。哦，啊，今天为什么要来一起庶民请义？我要借问，俺南投总统哦，今麦俺中华民国的总统哦，不是迄个蔡英文哦，是陈菊哦，还搁有啦，我借问一下啊，俺高雄县甲高雄市拢设施合并啦，
啊，问题，这个经费，这古代高雄县的经费，这是开多的，啊，健康拢开千块，迄种垃圾工课，迄种无效的，吼，迄无实在，我高雄人无坐，吼，啊，这单局啊，这对大陆无唔对啊，无管阿云，阮可以你有咧讲的，对大陆无唔对啊，我来讲，啊，咱甲规个。反正韩国也疼啊，卖好单独的啊，好吗？好，这个大哥讲了哈，就是说一些经费有没有用在刀口上，大家很关心啊。来，姐姐，你从哪里来的？我从台南来的。哦，台南，您贵姓？我姓董。哦，董小姐。对对对。今天为什么特别来这边？你也是树苗起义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因为他们民进党都说，韩国瑜没有中间选民，我就是中间选民。哦，嗯，然后我不曾参加过任何一场造势。今天来了，我今天就来，因为我实在看不下去，因为我觉得说，我的小孩子可能都被他们教坏了，连国家叫什么名字他们都不知道。这个国家？对，没有，他们都说台湾，台湾。那中华民国？对对，台湾的台湾，其实我国家就叫中华民国，就这么简单几句话，就现在小孩子竟然都不知道。是，好，谢谢董小姐。